来占有多痛多苦，定要让他喝很多很多的汤。不喝的话，骂他没良心、不领情。丹佛天天气有多热，居然让他穿厚外套、盖棉被，还不能开空调。他不怨他的婆婆，婆婆也照顾了他和孩子，他怪的是他的丈夫，一点都不疼爱、不理解他，恨的是自己为什么要远嫁，为什么这么香，看错了，他只能把所有的过错揽给自己。